所以这个安培定律的积分形式 b dot dl 的积圈啊，就等于零 i， 就是这个意思。这样可以吗？这安培定律啊，所以跟高斯定律一样，首先你看一个电流源，你要算它磁场，简单先找取一个一条线把它圈起来，一直要圈起来啊，去计算就都是你的了，就跟高斯定律一模一样。高斯定律是整个通量守恒啊，然后呢，这个安培定律呢？ 是看你的这个这一圈是大还是小，对不对？你的磁场乘上这个大圈圈的总路径，啊、哦，它也是守恒的，就是等于 mu 零 i 啊、哦。好 ，OK， 那所以呢，我们就来算一题啦哈、哦，算一题范例哈、哦。今天呢，假设有一条线比较粗哈，这条线比较粗哦哈、哦，这一条线也是无穷长的一条窄的导线啊、哦，它的整个半径叫大 r 啊、哦。 那他要你去算，题目要你去算什么呢？假设我今天这里头有带电流的话，那要去算，当你的这个磁场在你 r 大小 r 大于大，就是说你在外面的时候呢，你感受到磁场有多大，以及什么呢？你的这个距离呢，距离这个圆心呢，哈，你的小 r 呢小于大 r 啊的时候呢，它感受到的磁场有多少？啊、哦、，OK， 好，那大家假设电流在这里是均匀分布了，好，那第一小题很简单。 第一小题我们用的公式就是 b d l 去积一圈啊、哦，事实上呢，这个 b d l 积一圈就是 b 乘上二 π r 了，好，等于 mu 零 i， 所以当你 r 呢是大于这个大 r 的时候呢，我的磁场呢就把二 π r 移项过去，就变成二 π r 分之 mu 零 i 啊、哦，这个没有问题，这就是我们前面算过的公式，然后安培定律告诉你，啊、哦，描解就是这样子啊、哦。好，第二小题，假设你今天要算这条导线内的磁场呢？ 那就看你圈多少电流起来喽，这跟前面讲高斯定律一模一样啊、哦。所以呢，我去 GBDL 呢，啊、哦，是要跟 b 乘上 2π r 啊、哦，然后呢，这个圈起来的电流有多少呢 ？mu 零 i 哈、哦，只是这个 i 呢，圈了多少？是不是这个最大的面积跟这个你圈起来的面积的比值，对不对？才是你圈起来的电流嘛，对不对？像总电流叫 i 的话呢，比如我这一小圈，它的这个面积呢是 π 小 r 平方，整个面积叫 π 大 r 平方。 所以我圈起来电流就是拍小啊，平方除以拍大啊，平方乘上 i 啊、哦，这就是我现在真正圈到了这个电流数啊、哦。所以呢，我的 b 2 π r 等于 mu 0这样子啊、哦。那我一项一项我就写到，我在这一条导线内部所感受到的磁场啊，就写成 b 等于2 π 大 r 平方分之 mu 0 i 小啊。好、哦，这样就算出来了啊、哦。那如果我们去做图画一条做一个图，这是距离，这是磁场的话。 那内部呢？如果依照这个公式看起来，因为大 r 平方是常数，唯一的变数是这个小 r， 对不对？所以里头的磁场是线性增加。当你一脱离表面之后呢，就开始怎么样？就开始以这个 r 分之一的形式呢去做递减啊。好，这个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？没有哈 ？OK。 好，同样的，我们用安培定律也可以来算啊、哦，这个螺线管的这个磁场啊、哦，好，所以怎么去算这个螺线管的磁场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。好，假设呢，今天这是螺线管啊、哦，那我们就设定一个封闭的一个回路啦，去积这个路径啊、哦，积这个路径啊、哦。所以呢，这里有四段哈 ，A、B、B、C、C、D、D、A 啊、哦，这有四段这个路径啊、哦。那我们的整个积分就可以写成。 去 g a b 啊 b d l 加上 b c 啊 b d l 加上 c d b d l 加上 d a b d l 啊、哦，好，那你可以想想看这个螺线管这四段啊，哈、哦，螺线管有磁场长什么样子？它是长这样这个方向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往这边走啊、你往这边去走的时候呢，你的 d l 方向如果是朝这边，你的磁场方向是朝这边，两个内积会怎么等于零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跟这里你贡献不了磁场强度啊。哦 那这个螺线管外面呢？假设螺线管是无穷长的话啊、哦，内部的磁场是这么多，外部的磁场是这个跟这个会消掉，所以呢，外部是没有磁场的。如果螺线管无穷长的话啊、哦，所以外部这一段也是没有磁场的。所以呢，你 B C 段、C D 段跟 D A 段都没有磁场，唯一有磁场是 A B 段啊、哦、，A B 段。那 A B 段呢，给你的磁场的大小怎么算呢？ 我的磁场乘上这个长度，假设这个长度叫 l 的话 ，l a b 啊、哦，所以 b 乘上 l a b 就是我的这一段的这个 b dot 点 l 啊、哦，等于什么呢？相当于我这一个区间围起来的磁场有多大啊、哦？电流有多少？那这边围起来多少电流啊？
假设我的谬零造型，对不对？假设我的长度叫 LAB 的话，这个长度乘上它的什么单位长度的这个匝数，再乘我的电流数，所以 NLAB 就是我的什么这一段实际上圈到的电流啊，所以 BL 给这个东西啊，那 L 就消掉，我就写到 B 等于谬零 NI 啊，所以我完全不需要积分，一样可以算出波线管的磁场强度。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问题没有啊、哦？好，那这张的最后啊、哦，这张的最后啊、哦，这一题题目哈、哦，这张的最后哈。哦今天有一个这个 toroidal coil， 就是这个 toroidal 这个就是一个怎么样呢？它是一个线圈啊、哦，直线圈呢哈、哦，这样的一个环形线圈呢，它的中间的截面积是一个正方形啊、哦。这种常常出现在什么地方？在变压器啊、哦，变压器有种变压器，我们俗称霸王啊。假设你今天喜欢玩音响，自己组装 DIY 的话，通常你会买这种环变啊。那、哦、这种环变呢，俗称霸王，然后呢，你通电的时候它会震动，哦要把它压紧，不然它会震动、哦、好，那这种环形变压器呢、哦？我们一样上面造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线圈、哦、其实另外一个就是有一种电感，也是长得类似这个样子啦。啊、哦，一种电感，你看它主机板上一个很像磁铁，对不对？造了很粗的一个铜线，其实就长这样子。啊、哦，这种、哦、好，这种叫做 toroidal coil、哦。好，那假设今天我今天上面的线呢绑得很紧，啊、哦，绑得很紧，绑了 N 圈，啊、哦。那这里头呢带的电流呢、哦、是 I、哦、那假设这个截面积是一个正方形的话、哦、那要你去算什么呢？中间磁场的强度、哦、所以我们怎么去算这个中间磁场强度呢、哦、我们首先先知道说这样的一个螺线管、哦、这其实是一个螺线管，对不对、哦、它里头的什么呢？里头的磁呢是 mu 零 N I 的、哦、那你今天去积这个 B 底 L啊、哦，是积什么呢？假设从中心点到外面的距离叫 r 的话，啊、哦，那这里头这样绕圈圈，啊、哦，绕圈圈，给你的磁场呢是 mu 零 n i， 啊、哦，那因此呢，我这个 b 乘上这个 d l， 这个 d l 这个环形的这个路径长呢就叫二派 r， 啊、哦，所以呢 b 乘上这个二派 r 的 mu 零 n i， 所以我的 b 呢就可以写成二派 r 分之 mu 零 n i， 啊、哦，所以这告诉你什么？这里头的磁场啊。你 R 小一点， R 小一点就往内一点，对不对？跟 R 大一点，这里头跟这里头，左边跟右边感受到磁场是不一样的哦，哦是不一样大的哦，哦那所以呢，里头具有一个不均匀的这个磁场啊，哦、那这样一个不均匀的磁场，我们前面讲过啊、哦，里头大，外面小，对不对？哦，它是可以来做类似磁屏这个东西，还记得磁屏吧，对不对？磁屏的话呢，哦，我们就可以来怎么样做，把一些电浆给它。包在里面的一个工作、哦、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、哦，所以我们三十章就上完了，对不对？哦、下个礼拜、哦、下个礼拜来可以再交这个三十章的这个作业啊。哦